周末好天气，发大印带我们去放风筝。风筝很像长了鱼竿，很认真在钓鱼哦。不是，是放风筝。今天的风有点大，但我的风筝但不是控制，是挂不住它。我还在努力钓鱼。哦，不是，是放风筝。天上的风筝，哦，小小的风筝飞好高哦，只好找我的爸爸帮忙。我的爸爸有点很厉害，努力让它飞高高。我有点累了，我想休息。爸爸让拿出飞机让我玩。爸爸的飞机很会飞，我的飞机都飞不起来，只好拿在手上玩。不会飞的飞机好无聊。飞不起来，不想玩了。啊，我们回家吃东西吧。好玩的一天，好玩的一天，下次还要带我去放风筝哦。拜拜喽。